第一种，水蒸气止咳法。宝宝咳嗽严重的时候可以让宝宝吸入水蒸气，或者宝宝在充满蒸汽的浴室里面做5分钟。潮湿的空气有助于帮助宝宝清除肺部的粘液，平息这个咳嗽。第二种，热水袋敷背止咳法。可以将热水袋灌满40度左右的热水，用薄毛巾包好，然后敷于宝宝的背部靠近肺的位置。这样做可以加速驱寒，可以快速止住咳嗽，尤其是适合那些伤风感冒的咳嗽。第三点，夜间抬高宝宝的头部，可以减少鼻分泌物向后引流，缓解这个咳嗽。另外，注意敷背的时候要多穿几件内衣，避免烫伤宝宝，多喝温水，多注意休息。